是不是又惹祸了，又给人惹急眼了？因为啥呢？我妈她不习惯管人叫英文名，就想给我老公起个中文名。我老公说那我得要个好听的。我妈憋了一天，最后问他，你觉得黄大吉怎么样？我老公说这不好听啊。再说我为什么要姓黄呢？我认识的姓黄的就仨人，物业室那个叫黄哥，故宫里那个叫皇帝，医院门口的叫黄牛，没了。我为啥要跟他姓呢？我妈说你个记性，我姓黄啊。大胖媳妇说，我为什么要随你姓啊？我的中文名构成，我不应该复姓姓大胖吗？而且我们读名的时候，经常是名的首字母简称加姓。那你给我这个黄大吉写出来就是 DJ 黄。我不喜欢 DJ， 我是个田径的人。我妈说你不懂大吉多好啊，好在它的寓意。我们中国人讲究这个，把好的寓意进行一个简缩，成为你的名。大胖媳妇说啥寓意啊？拿出手机用字典一查，一个 luck 呀，再进行一下简缩，我的名就叫黄逼辣，黄逼辣。我妈说那还不如大胖媳妇呢，但大胖媳妇的名太长。我老公说那我也可以把大胖媳妇用你的方式进行简缩呀。媳妇随夫姓，姓张。大胖媳妇的寓意是外国的外夫很 fight， 我叫张 WiFi 嘛，张 WiFi 嘛。我妈说你个不识好歹的玩意儿，你随便叫去吧，还张 WiFi， 你叫张无忌吧。我老公说张无忌好听，很耳熟，是不是娶小龙女？娶小龙女。然后我妈就被他惹生气了，他就想方设法哄嘛。先是挑战给我妈做饭，做了一个拔凉的三明治，里边是生的鱼。我妈吃了2天，浅表性胃炎都吃成糜烂型的了。我妈说你能不能在做西餐的时候加点东北元素？我老公憋了一天，给我妈点了一份酸菜血肠杀猪菜。我一看好像是上道了，结果人家撒上奶酪放到披萨上给烤了，最后烤出了酸菜血肠披萨饼，那就是中西文化的分水岭。我妈说那你杀猪菜直接杀到了意大利。我老公说这个披萨就是血腥玛格丽特。然后他就又琢磨咋让我妈开心。我妈那腰托很严重，每天呢去校车点接孩子，来回又不能打车，就有点累。我老公想了很久啊，最后给他丈母娘憋出了一个坐骑，让我妈某时过一刻下楼领车。我妈一下楼，车来了，多拉风。他说：“哎呀妈，你看这个带山灯的多拉风。”我妈说：“你不用拉，我已经疯了。”我妈说：“我62了，你让我骑它像个街溜子。”我老公说：“像啥？”我妈说：“街溜子。”我老公：“街溜子都比黄大吉好听。”我叫街溜子嘛。你看我们外国人一出去重要场合、国际会议，经常彼此不称呼名，称呼姓。那我的称呼就叫街。然后我妈就彻底不搭理他了嘛，她也觉得有点心虚，跟我说：“今天天气很好，我来安排。我听说啊，后海附近有那种人力3轮黄包车，我就让他叫我黄大吉。今天黄大吉骑着黄包车，拉着黄女士出去兜兜风，赶紧的收拾。”还价，你不用急，你放心，有了它出门省1半时间。这是一瓶多效合一的养肤妆前，妆前你就涂它，免得你用各种护肤防晒，整天好多层都搓泥。这个一瓶全顶了，省时省力，1年4季都能用。你看这个质地非常丝滑好推开，我现在就上半边脸啊，它是那种很自然的提亮，不是那种厚重的假白，而是就是妈生白那种感觉。而且它成分天然，敏感肌也能用。现在是这边涂了，咱再看一下防晒效果啊，50加防晒值，秋冬紫外线是很强的，一定不要忘了防晒。现在这边脸，我把那边脸画上，咱就开始化妆，就出门。妥了，走。结果一开门，我妈已经被气回铁岭了。好妹子，可能去可谈了。前2天我发了个视频，说的是温迪把在中国带回加拿大的香用来给老太太过生日，给人家当蜡烛，场面非常瘆人这么个事儿。大家说是不是假的？我现在在这解释一下啊，它是假的，它非常假。到底是咋回事呢？我跟你说，温迪确实从中国带回加拿大好几捆香，然后赶上你靠姑姥过生日，把香点上给人家当的蜡烛。第2天我小姑娘后就给我打电话说，我妈昨天老逗了，这香当不了蜡烛吧，嫂子？我妈给我姑姥点这个蜡烛，她点不亮，她也吹不灭呀，我一听天降素材，我说这事儿太好笑了，但是就靠我嘴这么说，他根本就反映不出来这个好笑的程度，就无法用画面呈现。我就跟温迪说，温迪，我求求你，我拜托你，你把昨天的情况给我再拍一遍，情景重现。温迪说那拍不了，姑姥走了。我说这死心眼儿呢，大街上随便找老太太。温迪说哎妈，你当铁岭呢？那加拿大这地方，你街上随便找个人都费劲，还随便找老太太。俺家这条街6栋楼10个人，我是最老的。我说咋这么死心眼儿呢？你家这条街上没有，你就去下一条街上，越老的越好。温迪说俺家下一条街是殡仪馆，找老太太是容易，往回领难，往回领难。他说的这还真是真的，我去过他家，他们国家安置这种特殊场所非常随意。我说我吧，我只在乎你是怎么拿香给人当蜡烛，然后吹不灭，我不在乎老太太。温迪听不懂，人上公园找老太太去了，倒挺敬业，逮着老的就上去跟人搭话。他老头布莱恩怕温迪被人当成卖假药了，给他逮捕了，一直在他身上给打掩护。俩人呢跟黑白无常似的，满加拿大抓老太太，满加拿大抓老太太。最后我就说，我说你这也太费劲了。我最后说一遍，我不在乎那个老人，他是个人就行，女的就行，女的就行。温迪明白了，温迪说，哎呀，那你早说呀，我费这个劲呢。我又忘了俺家这几个外国人，他听话只纯听字面意思。温迪一听是女的就行，找到了他侄儿的媳妇爱丽丝。爱丽丝今年31。我小姑子，你看我看着爱丽丝都懵了。姑姥不是我姥爷的妹妹吗？我姥爷和她这妹妹长得不能说一点不像，只能说毫无关系啊，毫无关系啊。
但是我不知道他找的是谁呀，我就听说找着了。拍摄的时候，我说我需要给这个老人看着这个吓人呼啦的香的一个反应，抓他一个表情，你别不拍他呀。温迪说，我拍他了，我拍他了。结果最后视频就拍成了这个样子。温迪也算尽力了，但是我以后真是不敢考虑找他们一家人帮拍视频了。他还累够呛，但拍那玩意儿全穿帮。今天张大铁第一次去幼儿园，这种重大时刻，我得亲自用 OPPO Find N3折叠屏拍，他做人像拍的更好看，背景虚化自然，拍出张铁小点细分的，还能同时打开3个全屏应用，导航回家，同时可以点外卖回信息。饭点好了，我马上到。张大铁经过很多波折，今天终于入园了。他们班加上他一共仨孩子，一个叫迪伦，一个叫威廉。拿铁进屋跟人说话，人家没吱声。老师说，拿铁另外2个同学都刚刚2岁，还不咋会说话，语言萌丫期，你要多跟他们说话啊。张大铁说行，然后非常淡定的屋里扫视一圈。这时候我就得走了，我以为我走他肯定得哭，他姐当年整整哭了1个星期。结果我说妈妈走了，你是最坚强的哦。他看我一眼，一摆手，连正脸都没给。2个小弟弟刚学说话，所以你要注意点你的口言。假的，你不要跟他们说东北话。学谁呀？我要耶，我要耶。哎，我婆婆昨天跟我老公产生了重大经济纠纷，给我打电话让我评理。因为啥呢？我女儿啊，快6岁了，昨天掉了人生第1颗牙。这个国外呢有个传说，就是小孩掉了牙就放到枕头底，然后晚上牙仙子会来到他的卧室，把牙取走，然后给小孩留点钱。我女儿呢本来牙掉的挺疼，要哭，结果一听说还给钱，当时憋着，乐呵的拿着他那个小牙放到塑料袋里，说晚安吧各位，我上去了，晚上牙仙子就要来了。我女儿上楼之后呢，我婆婆就问我老公了，那你说这牙仙子谁当的？我老公说我当不了，我兜里没有现金，他呢没有收款码，给不出去这钱。我婆婆说我呢咱说也不是不能当，但是我现在兜里呢没有小钱，我最小的现金是$20，你说我拿$20那得是换什么牙？金牙呀，这个童话有点昂贵，要不然呢今天晚上我就先把那牙拿走，完给他留封信，就说下次掉牙的时候一起给，然后你呢明天赶紧去求点现金，完你给。我老公说打白条啊，你嫌牙仙子的童话太贵，你可以换个便宜的，你就不信他这一套，还牙仙儿，你就换来自铁岭张彩玲他奶奶那套童话。都说宇宙的尽头是铁岭，铁岭童话的尽头是大马猴嘛，你就说牙让大马猴给吃了，他们的童话节约成本，大马猴不要钱。然后呢，我老公就睡着了，就当爸爸的就容易比较粗心，但是我婆婆还是很细心很善良的，到底伪装这个牙仙儿，把这个钱放到我女儿枕头底下了。第二天我女儿醒来一看枕头底下$20，非常开心，然后正好周末一家一块逛街去了。到了商场，我女儿就相中了个帽子，就跟她爸说，爸，你说你这17根头发，头皮都快被晒漏了，我给你买个帽子吧，今儿我有钱。我婆婆当时就着急了，那是牙仙子的钱。我女儿说，但是牙仙子给我了呀。我婆婆说，但是你可以还她呀。我女儿说，我不认识牙仙子，我怎么还？我婆婆说，我认识牙仙子，他昨天晚上不把钱给你放你枕头底下了吗？你今天晚上你再放回去，完我告诉他，今晚他再来。我女儿说，他拿我当核酸点呢，天天来，他拿我当核酸点呢。你告诉他不给钱不用来了，我下次掉牙的时候我自己会告诉他。我婆婆一看跟孩子说压根没有用，就得跟大人说。我老公贼高兴，搁那试帽子呢。然后我婆婆过来了，偷摸跟我老公说：“你把帽子给我退。”我老公说：“这是我女儿的心意，我退什么退？”我婆婆薅着我老公帽子要退，你给我退了！你女儿心意从哪来的？我老公说：“人牙仙子给孩子的，你别撕吧，你别撕吧，你再撕吧，大马猴来了啊，给你抓走喂老妖精。”